娱乐圈女星出席活动或是在电影电视剧总争奇斗艳，也是司空见惯的事情。相比台上的她们，往往大众更好奇她们生活中的样子，有的时候眼镜的装饰也让她们显得更加亲切可爱接地气。今天小编就带大家来看看娱乐圈当红小花戴眼镜时候样子。一、杨幂戴上黑框眼镜的杨幂更显精致，精致的五官，具有层次感的可爱大眼睛也会产生意想不到的卖萌效果。二、刘诗诗戴上蓝色框架的眼镜的刘诗诗更显时尚风范，气质依然温婉端庄。三、唐嫣戴上带有豹纹花式眼镜的唐嫣，没有了高冷的御姐风范，却也增加了亲和力，不但更显温柔也非常潮流。四、武力娜扎即使戴上盖住小半张脸的黑框眼镜，依然难掩她的天生丽质，更像打破次元壁的卡通少女。五、迪丽热巴戴上金属色边框的眼镜，迪丽热巴像是日本漫画里走出来的美少女，黑色的长发更显柔美的气质。六、刘亦菲戴上眼镜的天仙姐姐更加接地气，不再是不食人间烟火的高冷女神，犹如大家闺秀的淑女范。七、赵丽颖卷发让颖宝更加可爱，圆圆的小包子脸十分软萌，戴上眼镜的她也散发着甜美的气息。八、佟丽娅戴上圆框眼镜的佟丽娅也丝毫不减她的美丽，加上吐舌的动作反而充满调皮的感觉，个性十足。九、Angelababy 杨颖戴上眼镜后也丝毫没有影响她的颜值，微撇的嘴角，搞怪的表情也让她更加可爱。十、郑爽爽妹子喜欢简单的装扮，私下外出也尽量从简，戴上眼镜的她又酷又帅。那么这些戴眼镜的女星中，你觉得谁最好看呢？你最喜欢谁呢？